好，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服役的张伟静，然后我这次要讲解的是节卦，然后节就是水泽节，然后它的上卦为坎，坎为水，然后下卦为兑，兑为泽，然后它的意思就是水在泽之上，那水位如果超过的话，就会造成泛滥，然后需要高筑堤防，然后这就是它的卦象。那节卦跟涣卦是纵卦，那涣的意思是涣散跟离散，还有松懈的意思。那节就是它的相反，是节制调节的意思，所以它的意思就是要收拾涣散的心智。那序卦它里面有写说物不可终离，故受之以节，所以它的意思就是事物不可以长久的离散下去，表示离散的涣卦之后，接着就是节卦。那节它原本的意思是竹节，有纸的意思，就是像我们那个PowerPoint 的第3点那个节纸也，那它后来就引申为节制跟适可而止的意思。然后现在我们的用词里面就会有节制、节俭、节操，都有指的意思。那我现在讲的是它的卦辞，节亨，苦节不可争。它的意思就是节制可以是亨通，可是过分的节制也是不可以的，所以要保持持正跟适中。那它的彖辞就是它这一段，那我解释一下它的意思，就是他说刚柔分而刚得中的意思是，如果你的刚柔势均适宜的话，那就刚爻得中。那如果苦节不可争的意思就是，如果你的苦节节制的太过，就会变成吝啬的意思。那人碰到喜悦的时候会比较放逸，那遇到坎险的时候就会考虑要停止节制。那这样子的话，居位得当才可以节制。然后他说的中正以通的意思是，如果你是居9、5之位，然后就可以通行天下。如果靠节制这个东西的话，可以通行天下。那天地有节制，4季才能形成。如果君只能善用制度来节制，将节制制度化是很好的方法，就能不浪费资财，不损害百姓。然后它的象曰：泽上有水节，君子以治属度，易得行。他说意思是说，大泽上面有水，就是节卦。那如果君子从这个卦象得到启示的话，制定以节来制定礼数跟法度，就可以以这个为准则之后，就可以详议的道德的行为，然后任用得宜。那我现在讲一下第一爻。第一爻的话，不出门户，门户的意思是房屋的门外，然后就是围绕房屋外面那个庭院，称为内院。那如果你不迈出庭院的话，就没有危害。然后它下面那个意思是说，如果你碰到阻塞不通的时候，应该要简单的退守。那初九它是在节卦的开始，有出人头地的能力，可是还不是适当的时机，所以要自我节制，慎重处事，就不会有灾难。那第二爻9·2不出门庭凶，门庭是在大门外的庭院及外院，又比刚刚的户庭更靠近外面。可是如果你过分节制而不跨出门庭的话，就比较容易有凶险。那下面那个失时吉也，吉是中的意思。如果过分的节制不跨出门庭，就失去了适中妥当的时机。那如果外面的危险跟自己没有关系，就应该要走出家门。如果继续仍然深居简出，不出门庭，节制太过的时候，就会比较不好。那第3爻，不节弱则皆弱无咎。它的意思是，如果你在该节制的时候没有节制的话，如果在这个状况下能兼探自毁，就比较没有祸患。那它下面的意思是说，如果不能节制，然后可以兼探自毁的话，这样有谁能给他造成祸患
断呢？所以他的意思是说，应该要节制而不能节制的时候，就由自取，就又能责怪谁的意思？那第4爻的意思，安节的意思不是勉强的节制，而是心安理得的节制。如果能安然实行的节制，这样子就故而亨通。那下面的意思是说，如果能承受上师的节制，遵照奉行上面的旨意行事的话，就能谨守君臣之道，可以亨通。所以他的意思是说，体认到顺应自然，然后因此而节制的道理，才能够心安理得的节制。所以衍生的意思是说，节制要顺其自然，不可以勉强它。那第5爻，干节跟苦节是相反的意思。干节的意思是甘美愉快的节制。那如果适度的节制，然后让人感觉到美而适中的话，它就会是吉祥的。那前行受到褒奖的意思是说，因为它第5爻它是在君位，就是像我刚刚在前面讲，在传里面讲的单位以节，中正以通。如果在王者的位置，就能使其畅通无阻，节制自己的同时，也节制他人，他人也能顺心的接受你的节制，以身作则，就能有所作为。最后1爻，如果过分的节制会感觉到苦涩，可是如果你在过分的节制的当下感到懊悔的话，凶险就可能会消失。那如果过分的节制，就很有可能会造成穷途末路的状况。然后这个爻是6爻中最节制的一爻，所以节制过犹不及。那我现在讲一下这一卦的心得，就是节制它是一个美德，那节制要恰如其分，不应该节制的时候节制，也不应该在应该节制的时候不节制。那如果以身作则，就能使这个节制蔚为风气，让大家都能接受。然后我想要告诉大家的是，节制是一种美德，然后如果适可而止的话，就能而且又能变通的话，就会对你有很好的好处。谢谢大家。土之气的为金盘。对。好，你的报告里面所有的凶险的凶都不要出现那里。那个生物系有一些那个凶险的凶都不要出现这个。好，第二个就是说，对，你最后的那个结论就是节制，就儒家思想，就节制是好的。可是，在易经完全脱离儒家的说节制是好的。说虽然那个道德项目节制或是忠孝节义都是很好的哦，可是你用错的话，那个道德项目的那个东西都可能产生很惨的那个凶险。这样听懂老师的意思吗？也就是说，你们这些自优班在读这个东西，不要把它当做这个道理来讲，因为易经它完全是用在这个时候，这时候用这个就是好的。你好的道德标准，你用错了时间，完全是苦节，完全是凶险。这样听懂吗？儒家不会跟你讲说节制这个德性将来会遭凶，不会。他说所有的节制都是好，都是美德，忠孝节义都是美德。可是你的忠孝节义用到错的地方的时候，在易经认为说悲惨呐、你那个食古不化，你把它当做那个忠孝节义是什么东西？这时候就不应该再谈忠孝节义了。听懂了吗？所以易经就是这样子，在适当的时间做哪一件事，它没有一定的东西，没有一定的好，没有一定的坏，啊。